不知道臭宝有没有遇到这种问题啊，就买回来的花没养多久就死了。哎，他不知道死因哈，我今天跟花友们说一下。其实养花哈，死的最多的一个方面就是大家浇水太多。我不知道 N 多次的跟大家说，大家耳朵都应该起茧了。我说干了咱就浇，不干咱不浇。很多话说我拿捏不住，我说这个干湿您都拿捏不住吗？他说我真拿捏不住。我说你尿过裤子吗？我没有。我说你嘴硬。哎，只要是人，你从小到大，你只要哎，他都尿过裤子。尿裤子你得感受到吧，你干了是吧，干湿你还感觉不到吗？你要了解植物的一个根系哈，一般的长时间泡在水里面，就像咱们人啊，你经常洗衣服的时候呢，泡的时间长手会泡的胀。你如果说这个植物根系它也是一个道理，你长时间的处于一个积水闷冰的一个状态，它就会胀，胀时间长了就破，破裂了以后杂菌就入侵了，它就开始死了。你看着蔫了，你我浇的水不少怎么还蔫了，水多烂根了，一会儿哦烂根了，我赶紧再灌点药。灌先控水，宝贝儿，您只要是把这个浇水拿捏住了，基本上养花80%-90%的就不会养死，它不至于那么快的养死，是吧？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光照啊。现在这个有的花友说拿捏不了，就光照跟人一个道理，所有的植物都离不开光，包括苔藓在内。有的话说蘑菇是菌类的，真菌类的它肯定是不喜欢光的，只要是植物它都需要一些光照。你包括室内的折射光、散射光、明裂光，它都是光，灯光也能给植物提供一些光合作用的，好吧？光照这一块尽量的都要有，一点光照没有，有的花友说玩命浇水，这俩点要拿，这是杀死花的一个最大的一个点，好吧？再往下捋的话，就是花友们用盆用土，你像我之前也跟大家说懒人盆，懒人盆这个你也不能老是让水泡着，用盆不要用那种太闷的，就想象成你穿鞋穿袜子那么一个道理嘛，疏松透气，植物才会很哇塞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大家到了家里面就卯劲施肥，你还没干没买回来呢，老花友可以用这个肥吗？可以用那个药吗？你买回来以后你有个半把来个月你再给它施肥，现在呢适应适应。你像你比方说你从山东到云南，你去了那你别着急吃饭，你先稳一稳，刚下飞机是吧，都得先喝口茶先稳一稳透透气儿，哎反应过来了落地了，你得缓一个大半天吧。那植物你不是在家里面植物一个月吃3-4顿饭，你缓一个大半个月它不很正常吗？别着急施肥，别着急换土，很多话老是换盆。像我们绿植店，我们花店里面好多盆都是带着盆直接一套就完了，好吧？你基本上拿捏这些还有什么事？再一个呢，就是气温，气温你又拿捏个515，不低于5度，是吧？不高于，不低于5度呢，它是不会冻死的。一般15度以下呢，它是停止生长，15度以上都在正常长。很多花友家里边恨不得-3度，买个花来说，哎，我这个怎么死了？你说怎么死了？自己都养活的费劲，钻被窝里边不敢出来，那植物它不动吗？基本上就这些啊。你如果说大家还是不明所以然的话，你可以把你那个死的那个花拍过来，你给我发到这个私信也好，或者评论区也好，我帮大家诊断一下。每天我也在做每日一答，好吧？像花友们别老是纠结这个为什么买回来的就死了，是不是下药了？不是下药了，大郎，我看你该吃药了。好了，老花一，养花这段一，希望大家积极的互动起来。咱们下期再见，不见不散，拜拜。